感觉喉咙卡，喉咙卡，感觉脖子那边勒了一个绳子，感觉脖子那边勒了一个绳子，然后一看，马斯克准备发射到火星上去的那个火箭，那脖子那边被外星勒个绳子啊，勒个绳子啊，勒个绳子以后，想飞啊，已经飞不起来了啊，想飞已经飞不起来了啊，如果要强行发射的话，在那个缓冲，但下面的侧面的绳子又往下面拉着，那么这样在缓冲那个只有地啊，再往下是跟一下子地下就跟一下子就炸开了，把地给炸掉了，那个火箭还是没飞起来，跟一炸一个就跟，发生地震啊，这个结果会这个样子啊，好，知道了啊，好，再见啊，再见，嗯嗯。